大家好，欢迎回来，我是 J。疫情战役愈演愈烈，整个世界就像小孩子在玩萝卜蹲的游戏。亚洲蹲完欧洲蹲，欧洲蹲完美洲蹲，美洲蹲完非洲蹲，中间还穿插调皮捣蛋、一直不守规矩的美国，学着老大重复蹲的，譬如澳大利亚、日本，更多的是顽皮了，蹲坐在地上不起来的，如巴西、印度，连一贯不玩游戏的朝鲜也爆出了零的突破。佛系抗疫新加坡目前也超过了5万例，每天还在以3位数增长。3月25日，新加坡所有娱乐场关闭前夜，许多酒吧、夜店上演了最后的疯狂。One night in Singapore， 许多人流下了许多情，这让不少人认为是政府直接放纵的结果。无独有偶，把时间拨到5月2号。韩国66号患者前往万国城梨泰院，一连辗转3家夜店、2家酒吧，成为赫赫有名的毒王。一个人就搞得韩国政府绷紧神经、头疼脑热，类似感冒症状。这种诚惶诚恐，相信很多人和我一样 very paranoid。因此，李总理的几次讲话都被大家自娱自乐用来调侃。4月7号，历史性封城第1天。总理让大家 calm down， 不要起刷刷 calm down， 超市疯抢，结果怎么着？抢的最多的是厕纸和 condom。这种囤货方式，我虽然不敢苟同，但在女友们的唆使下，我疯了一样下载 Cold Storage、Redmart、eBuyMart、Lazada、Shopee， 管它3七20亿，只要有货随便点。连平时最不爱的肉饼和墨鱼丸都成了我慌不择食的对象。那一夜，孤枕难眠，忐忑不安，担心好不容易的预定被鸡飞蛋打。细心的网友们亲切的总结：李总理带货 PK 李佳琦，完胜。世界就是这样善变。2019年，鸡汤分享我们一定要远离 negative；2020年，我们要远离 positive。就在这样的背景下，新加坡还完成了一件大事儿：2020大选。7月10日，新加坡 Polling Day， 一则李总理夫人提醒李总理保持1米安全距离的短视频，在中国的社交媒体上刷屏了。在这个危机四伏的节骨眼，这届选举显得那么异乎寻常。人民行动党以 61.24% 的得票率成功连任，但低于上届大选 8%。如李总理所言，大选结果不如预期。林志伟现象给了执政党一记闷棍。林志伟何许人也？学霸，加利福尼亚大学博士，世界银行工作7年，在外旅居20年，返回新加坡服务。他带领的工人党在圣港集选区成功胜出，让执政党痛失3位部长。此举把新加坡的精英政治又推上了一个前所未有的高度。从政的门槛将会越来越高。要从精英中寻找具有服务意识而又乐于奉献的人们，难上加难。精英嘛，就不差钱，也反映了当下许多人正深受新冠疫情的冲击，对未来感到不安。纵然过去再怎么不堪回首，我们依然要苦中作乐，笑看风云变幻。就有姐们抱怨家里门锁坏了，锁匠回复他们还不允许提供上门服务，并安慰道：“没事儿，小偷也没复工。”真是一个娱乐至死的时代。不过，从这些疯狂的搞笑中，感觉到了新加坡人除了给人不苟言笑的刻板印象，也有整蛊幽默的一面。几年前，新加坡人的创造力发挥在地铁故障次文化上，它的力量不容小觑。一时间，故障成了最不受新加坡人欢迎的亲戚。原来故障是故障的谐音，过去地铁偶尔故障，大家还能假装笑脸相迎。到3天2头故障，有事没事登门拜访，终成过街老鼠，人人喊打。在鼓励生育方面，新加坡也是出动的最厉害的推销员，花样频出，鼓励年轻人结婚生子。你毕业，我给你找对象；你约会，我买单；你生孩子，我发钱。严重的婴儿荒靠大量引进外来移民。一位 auntie 就在地铁里发牢骚说：“
我都快被挤出新加坡了。But what can I do？ 我那么瘦，我也没占多少位置。美国运通曾经对全球客户服务心态做过一个调查，结果让人大跌眼镜。全球最爱找茬的顾客居然是新加坡人。Singaporeans are always complaining。他得出了一个结论：和新加坡人打交道，态度决定成败。所以新加坡政府部门真的是态度好到爆，尤其是 CPF、ERAS。新加坡人怕输是出了名的，小学3年级就开始挑选露出尖尖角的天才儿童，重点培养，而且每年的分班考试真是让孩子们压力山大。我只能装作若无其事地跟儿子说，做一个快乐螺丝钉就好。新加坡的霸位文化也是堪称奇葩，纸巾放在空座位上，大家诚诚恳恳，就像上了锁的门，你锁了，人家就懂了。大家调侃说，这种文化还能带到战场上。新加坡军人要打仗很容易啊，每个士兵只要带着纸巾上战场，然后放在敌军的领土上说，这地方我先霸占着，不就得了？自娱自乐，不过被博里一笑。你的喜欢是我继续写段子的动力。有机会再见。